家好，品世间酒，聊杯中事，我是你们的酒仙小姐姐菲菲，我们的老朋友了，Tyson 哥。大家好。今天呢，我们再来一期 Redbreast 知更鸟的一个特辑。原因呢，是因为有人跟我说，哎，你知不知道 Redbreast 又出了一个新的？我心想又来圈钱了。然后他就跟我说，我喝了特别好喝。然后他就说的，不会是我吧？真不是你。然后呢，他就说是这个刚出的这款 Kentucky Oak Finish 的一款，就是用美国的这个波本桶，它是手工挑选的。然后呢，我们今天为了做这期视频，就是配了一个15年，然后配了一个 Cask Strength。对，Cask Strength也是我们觉得很好喝的。Kentucky 橡木桶这瓶酒呢是101 proof。那这个 proof 这个单词是在美国专用的，就是相当于50.5度乘以2嘛，乘以2就相当于是一个 proof。然后那其实这款Cask Strength 呢，其实是相当于一个12年的酒。这一款它就没有具体了，它没有写年份，这个有写 batch number， 我刚才有看，它是 batch， 我发现它这边有一个 batch B121。我最近发现我们的观众真的是牛人呐，挑呀，告我这是哪年出的，说21、22、17、18，我心想你们是喝酒呢，你们还是看数字，真的是太挑了。其实这也是一种乐趣了。对，就是每一个年份，然后每一个批次，因为它确实是味道会有不同，会有最多。我最近抓到了一个点，就是说我能体会这些酒为什么炒上去了，全都是被美国人炒上去的。喜欢喝波本的，就很喜欢这个 style。其实我不是特别喜欢波本的人，但是我觉得这个款就还是有保留了 Redbreast 的它的那些特点在，所以我觉得还是挺好喝的。好了，别听我们在这儿嘚不得了，我们请导演先把酒倒上，我们边喝边聊。行吧，来，我们从第一个开始喝。一股浓重的波本的味道，玉米的味道，一股玉米味，是把那个开始正放在第一杯了。你要相信我们的导演，现在他倒酒可绝了，就是各种迷惑我们。喝喝看吧。这口下去，我差点没咽下去。好冲呀，好烈呀！我真的就是抿了2滴，2滴让整口飘香啊！在可能所有的威士忌里面，它这种香气来说，它应该是真的是做到绝了。这不就是杏仁儿，然后香料的味道很满吗？杏仁、香料，然后其实包括香蕉干，这种梨子，这一些，它其实真的把这个香味，它真的我是觉得是做到极致的一种表现。特别它的那个21年的话，哇，那真的就一种极致。它已经把这个香味，你是不是能喝出来那个居月的香气在里面？忘了，太烈了。它真的会有那个太烈了，那居月的那种香气，就那个日本威士忌那种香蕉啊、梨子啊，然后包括还没画出来之前，太狠了。有的画出来之后就有一点点这个味道，这一般2班的人不能喝，而且一定要水哥喝，一定要滴水喝，太烈了。这个我能接受。来，我们尝一下第二个。第二个就柔和好多。真的是柔和一下子整个降度下去了。但它没有像它这一个的那么大的那个波本的那个味道。没有。这个闻起来的桃子、梨子还有奶油的香味。我喜欢这个香，这个很香，就像女士香水的那种香。它这个没有什么谷物的香味在。
觉得它有点像降了度的第一款。它这个确实，实话说的话，它的那个香草奶油的这个包的特别好，这个香气做的特别好。它不会像平常我们所喝的那个 raspberry 的那么重的杏仁的味道，那个油脂感，就很单一的就冲出去的那个，它这包的特别没有哪个味道是很突出的。唯一突出我觉得就是它的奶油味，奶油味在中后段它的整个的表现会还不错，但是，如果是放在 raspberry 这个牌子里面去的话，我又会觉得它少了它的一些很明显的一些特点在。我还是很喜欢它那个油脂感，它跟它的那个杏仁味。我不是，我喜欢它21和27的桃味儿。但是21或者27也是有很重的杏仁的味道，有很重的油脂感。对，来试一下最后一个。今天是酒精感太强了的吗？为什么我这一闻，这酒精感还不差。这一款就会回到 raspberry 的它的这个。我会觉得这个是一个普通款。它这个会有它的那个，就是说它那种豆浆啊，新鲜豆浆的那些，就那种油脂啊，那些香气会出来。我觉得就是可能是所有的爱尔兰的威士忌从香气上来讲是胜过大多数苏格兰的，就是其实我们在外面，我们就说能接触到的爱尔兰威士忌，很多都是同一个厂家出来的酒。行吧，喝吧，别闻了，没入。差远了，刚才那2个简直就是炸舌爆炸，这个就是喝个小甜酒的感觉，好稳定，好平稳，好柔滑，好没有回味，很好入口。但是它的酒精感还是有的。我觉得这根本都不是一个等级，好吧？这第3个我都觉得还好，喝完就那样了，好喝，很好入口。我喜欢第2个，因为第1个太烈了，我这口气没上来，喝完它以后。给的太足了，太烈，太重。行吧，那你别废话，你说你自己喜欢醉的，好吧。我肯定选这个。行，好，那请导演给我们纸笔，我们写下我们的答案，然后我们边看答案边聊。好，第1个你选的什么？Castry。我也是。第2个 Kentucky。我也是。第3个是。好，我们俩达成了一致，请导演帮我们揭晓答案吧。好，各自对一个。好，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刚才喝的3款酒。第1款呢是刚刚 release 的2022年的，它用的一个Kentucky Oak Finish。其实它之前是有用了那个波本桶，然后加 Oloroso， 然后到最后。所以它开始是2个混桶，最后用的 Kentucky Oak 用的一个 Finish。这款酒的度数是101 proof， 也就是50.5度。市场售价呢最低就是100，最高上到200、300也是有的，而且非常非常难买到。那第2个呢是它的一个 Cask Strength， 那这瓶酒呢它有一个 batch 是 batch B1 2021。那这款酒的售价呢，大概是在120了。它里面也有用到了Oloroso。这款酒的度数是46.3度。最后一款呢是它的常规款的一个15年，就是可能在这2款酒里面真比起来就是很平庸的一款酒了。那这款酒官方没有说它用的是什么桶，但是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特点。它的度数是个46，那市场售价差不多也是110、120的样子。基本上这3瓶酒是在一个价位上面的，只是说市场的稀缺度呀，可能分别挺大的。那这2款其实都算稀缺，这一款是稀缺，这一款是紧俏，这款呢还有，对，真奇怪，所以你是惊喜到了吗？我惊喜到了，真的就是说，之前单独喝它的时候，我们并没有想到说它会比那个开始顿会那么强，会真的会比开始顿还要再强烈那么多，但是喝起来的那个冲击感来说，比那个还强。对，这个要更厉害。
它的味道的层次，包括它的香气，它是做得很好。做得非常好的，它是给的很足的。如果你是喝完它之后呢，再来喝这个 Cask Strength 的话，反而会觉得它有点弱了，它的香气没有那么出来了。对，现在你再喝回去就没有那么烈了。但是它的香气真的做得特别好。这个酒是真的是可以值得入的。值得入，你买不到了，也没有说特别难买，真的你自己推荐去找吧。推荐。好，今天我们为了这瓶酒做的视频，没有让我们失望，这瓶酒是值得买，有惊艳到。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关注酒仙小姐姐，喝酒不踩雷。如果大家有什么想让我们帮大家尝的酒，记得给我留言。我们下次见了，拜拜。拜拜。